惩罚飞弹飞来了。哆啦 A 梦！大雄，你今天又被胖虎跟小夫欺负了吗？到底怎么了？根本就不是我的错，我好想要报仇，给他们好看啊！是是是，冠军拳击套，只要戴上这个，就算是你也会赢。好了，大雄，你去试试看吧。不要，这个方法太麻烦了啦！有没有随时随地都能轻松报仇的方便道具啊？因为我老是被他们欺负啊，每次报仇就要出门的话，也太麻烦了，不是吗？你真的是世界第一的懒惰鬼耶！真是谢谢你的称赞。轻松又方便就能报仇啊，那就惩罚飞弹。那是什么啊？只要把前端拉出来就可以使用了。嗯，这样就行了吗？没错。好，就把这边当作基地。再来试，只要按下这个按钮就可以执行了。我爸爸除了钱跟土地以外什么都没有。也是哦。啊，大雄，你找我们有事吗？哼，你又想被我狠狠揍一顿是不是？看着吧，你也只有现在能说大话了。目标，小夫跟胖虎，发射！来了，什么来了？你现在逞强也没用了。好痛好痛好痛，我痛死我了。怎么回事？现在到底是怎样啊？非常成功。对了，我看我就先把飞弹设置在很多地方，然后出门随身带按钮，只要他们两个做了什么坏事，我就直接发射，这样就可以和平过日子了。哎，哆啦 A 梦，什么嘛，竟然在睡觉啊！虽然这样做不太好，但都是为了和平。是不是这个？大丰收的，嘿嘿，有这么多应该就够了吧？飞弹有30个，按钮总共有5个。飞弹全部放在不起眼的地方。总之，先把一半的飞弹设置好就够了吧？剩下的等会儿再说。我怎么想都吞不下这口气，刚才那到底是怎样？就是说啊，真的很让人火大耶。找到他们了，你们赶快做点坏事啊。你太过分了，把从我这边抢走的漫画还给我啦。你说什么话？可不要说得这么难听。你不是说好要永远借给我吗？哪有这样的，要把你贬成跟漫画角色一样皮吗？很好，目标小夫还有胖虎。为什么会这样啊？谁叫你们要做坏事，不然怎么会遭到报应呢？大熊，看到我们两个遭殃，你觉得很开心是不是？站住！别跑，给我过来！大熊，给我站住！今天真的很奇怪，还是回家休息乖一点好了。拜拜。他们分开了。跟着胖虎走好了，
感觉他比较容易打什么坏主意。我怎么想都觉得大熊非常可疑。那个是飞弹，他果然用了道具在背后搞鬼。看我全部拿走。看我在各个地方设置飞弹基地，然后。大熊，你为什么要一直偷偷跟在本大爷后面？说，吃我一拳！等一下，什么？你还没学到教训吗？对我动手的话，会有什么下场呢？好了，怎么样？你还要动手吗？等一下，现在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目标大熊，发射！大熊，别以为只有你才有飞弹啊！怎么这样？做得好啊，小夫！谢谢夸奖。你说有一半的飞弹被胖虎他们给抢走了吗？这样根本随时随地都会被他们锁定攻击了。真是的，还不是因为你趁我睡觉擅自拿走。那些飞弹是绝对躲不掉，也没办法把它击落的。哆啦 A 梦，你帮我想想办法啊！我真是拿你没办法。自动报仇雷达，把这个装在飞弹上，只要他们一侦测到空中有可疑的物体飞过来，雷达就会侦测捕捉可疑物体的位置，然后自动发射飞弹回击哦。什么意思啊？也就是说，如果胖虎他们攻击你，这个自动报仇雷达就会发射飞弹帮你报仇。只要跟胖虎他们说这件事，我想他们也不敢对你发射飞弹了。原来如此。把这些雷达装到剩下的飞弹上吧。好。如果你们要这样做的话，那我们也来装这个报仇雷达。好了，全部装设完毕。好，接着去告诉胖虎跟小夫这件事吧。我劝你们最好不要按按钮哦，要是有可疑的东西飞来，我们这边也会有飞弹朝你们自动发射哦。不管你们躲在哪里，飞弹都会追过去。好了，快点把按钮扔掉吧。嘿嘿嘿，你们才应该要扔掉按钮。没错，因为我们这边也有自动报仇雷达哦。我是在大熊家的庭院找到的。你们太卑鄙了！要来就来啊！要是有奇怪的东西飞过来的话，飞弹就会立刻自动发射哦。我们这边的飞弹也会自动朝你们发动攻击哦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有任何一方发动攻击的话，最后一定就会落得两败俱伤。原来是这样，可恶！我说啊，我们两边应该没有人想被飞弹攻击吧？对，说的没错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方法很简单啊，只要不要再吵这种无聊的架就行了。你说的对，哆啦 A 梦，对吧？很有道理吧？对吧？看来只能这样了。黑洞垃圾桶，好了，大家把按钮全部都丢进黑洞垃圾桶里吧。只要丢进这里面，就再也拿不出来了。要上喽！好，加油啊，大熊！我来，在左边。接得好哎，大熊！再来一球吧。好。Thank you.
那我要打下一球咯。好，咦，球过去了，我来。哦，接得漂亮，你超厉害的。果然大家一起玩就是特别开心。大熊，我要打过去喽！加油，大熊！咦，好，来吧！好，就是这样。对，就是那里。